我们这有野鹿，有野鹿。哎呀妈呀！我们这有野鹿，哪里来的？我们这有野鹿，不是哪里来的？三头，我这在开直播，我要不开直播的话，你也拍不到。它跑得可快了，然后被那个钢管给挡着了，想拍也拍不到。野生的，对，野生的，看见了好开心。我家韭菜地经常被他们给踩得一塌糊涂，我们家韭菜地经常被踩得一塌糊涂。刚才不就从我家大棚里边跑过去的吗？我家大棚里边又被它踩的，那韭菜又被它踩断了，又被它踩断了。我来干嘛来着？又被给踩断了。看到了，当然开心了。我一共加这次一共看到三次，加上这次一共看到三次，一次、两次、三，对，加上这次一共看了三次。是野生的，主要吃什么？谁知道它吃什么？它吃草吧，吃草吧。我们这边，你看看我手指的那里边全是树林子，是果树林，草多，果树林。无节自产次看到的。没有，昨天这个树，你知道吗？这个小的，这个小的，大的那么一。把它抓住！我那个拐拐，我要能把鹿给抓住，我就可以了。你想呢？他们让我把它抓住，我说我要能把鹿给抓住，我就可以了，我就不用割韭菜了，我还用割韭菜吗？是吧？我就不是割韭菜主播了，我就有能耐了，我就有能耐了，是不是？遇冷的麻利的，土上热，它都是冷。那抓不住的，那哪抓得住呀？起风了又冷，每天抓两个就行了。我这个乖乖，后面有人不能说，我不能拖，想多了，脱了又冷，脱了又冷，脱了又冷，穿上了又热，穿上了又热，脱了又冷，你这天儿，这天儿，还能不能让人活了？我们这个鹿有鹿群，有时候他们曾经有人在那个，池塘梗上面，池塘那个梗上面，看到一排有领头的，然后后面一溜排排成长队，排成长队的那种。你抓两个犯法啊，那个不能抓，抓那个是犯，是要进去吃那什么的，吃公家饭的，敢搞吗？那是要进去吃公家饭的，知道吧？公家饭都是自己掏钱。养殖场跑出来的，早几年前是养殖场跑出来的，早几年前是养殖场跑出来的，完了之后呢，现在就变成野生的了，越繁殖越多，越繁殖越多，就变成野生的了。希望时不时的唱两句，给房间活跃一下气氛。就是有点肚子饿。合肥哪有野生的？有，给你们唱一首，唱那个什么？我睡过他的房间，喝过他的水，吃过他的剩饭，见过他的美，也见过他刚起床素颜的样子。这辈子就当我娶过她了吧。我承认我这辈子都忘不了她，甚至连做梦都想和她在一起。可是命运只允许我喜欢她，却不允许我拥有她。上啊！这首歌听没听过？哎嘿。好，我睡过他的房间，喝过他的水，吃过他的剩饭，见过他的美，也见过他刚起床啥又犯啥样子了，笑得我都不会唱了，
这辈子就当我娶过她了吧。你看，一打断我都不知道唱啥了，都忘词了。这首歌你们听没听过？是大脑袋翻唱的那个。你割的是自己的韭菜还是别人的？那当然是自己家韭菜呀，自己家韭菜。我要是割别人家的韭菜，帮别人干活，我要开个直播，这边唱边聊的话，老板早给我开了，对不对？我这是自己家的，没人敢开我。明年开始忽悠徒弟，今天用多少工人？今天少了一个工人了，就四个工人了。我睡过他的房间，喝过他的水，见过他的，吃过他的剩饭，见过他的美，也见过他刚起床素颜的样子。这辈子就当我娶过他了吧。我知道我这辈子都忘不了他，甚至连做梦都想和他在一起。可是命运只允许我喜欢他，绝不允许我。哎呀，还要往下压。一二三，跟你能在北半就一样，你不往出。这个办公室那边是白的了。一百。老头子当一个干活呢。来。二三。哎，我得变着。快点。好的。一二。你那个都没进，两斤。没进，你很乖啊，都进了几种呢？生藕。一、二、三。你看，弟弟，来，一、二、三。来，你不进，你有进。今天搁几筐？今天没几筐，一二三四五六七，七筐菜。喷头几米远一个，三米，给别人割韭菜多少钱？给别人割韭菜多少钱？我不是，我刚才唱的歌不好听吗？你们咋没人夸我两句呢？啊，那没人夸我两句呢？那是大脑袋翻唱，大脑袋唱的那个，就当娶过她是吧？就当娶过她，她那个歌词是，我给改了，她唱的是。他唱的是什么？蔬菜批发说的对啊，别数，不然又要骂你。这又是老粉，都知道我老挨骂，又是老粉。他的歌词是：我睡过他的房间，喝过他的水，吃过他的剩饭，牵过他的嘴，也见过他刚起床素颜的样子。这辈子就当我娶过她了吧。他们叫这首歌叫什么歌？叫流氓歌。叫流氓歌。为什么叫流氓歌？今天不说韭菜，说歌曲了。一二。哎，好。可是。你给他给我走到给他走路往那刺死。一来，整来，别整来，别整来，别数，不然又要骂你了。我怎么就老挨骂呢？这是你老公叫你唱的，不是，还唱那个苹果香，是不是？苹果香怎么唱来着？那开头怎么唱来着？我今天一高兴，我也想唱了。苹果香是忘了，我早上还刚唱了，我又忘了。你说这脑袋这记性，割韭菜多少钱一天？2809。刚才人家不给你们回复了吗？那个蔬菜批发刚才回复了，你们可以看一下呀。你们是论斤的，我们论天的。苹果香把歌词打出来，我忘词了。歌词打出来，苹果香把那歌词打出来，是。流星街里人很老，马羊群山马，阿里克桑拿了面包房，猎霸出炉了忙，蓝原路像是舌尖上的故事啊，
你让浪迹天涯的孩子哟，梦中回家吧。嗯哼的万花筒里，有野鸽在飞翔。真好听，太棒了！我不记得歌词，我要记得歌词，我能给你们唱一唱。不记得歌词唱不好，不记得歌词唱不好。我来唱两首歌啊，我来唱两首歌。我高兴来了，我要唱歌来了，行不行？我来唱一会儿歌，行不行？我唱一首歌，然后再干活，偷个懒，偷个懒。谁说我又偷懒了？我这会儿就想偷个懒。我来唱一首歌啊。嗯，